在天空随一丝清风摘下了一块入口，形容心微微失重，兴奋又惶恐，或许你懂。沉睡冰川逐渐消融，光轻拂裂缝，想抓住这份激动，把你捧在手中，对你情有独钟，希望你懂。陪着你置身大雨中，一起等彩虹，陪着你仰望那星空，做我们的梦，这情渴望有了所有的苦痛，就让这爱爱爱汹涌。我不管身边那些嘲弄，真而愚弄，我可以陪你笑，也陪你疯，就让这爱爱爱汹涌。我要给你一份爱的尊重，我不管身边那些嘲弄，真而愚弄，我可以陪你笑。饿不饿？你中国人？我是啊。那我分一半给你吧。谢谢。没事，快吃吧。那是我第一次见到高卓，他也是一个中国人。五岁的时候，高卓的妈妈就出车祸去世了，他从小就在这里流浪。后来我也回不了家了，是高卓收留了我。那你们有找过警察吗？找过，但一直没什么结果。就算有好心人，他们也联系不到我国内的家人。我只有一个名字，我没有任何的证据能够证明我自己的身份。那你跟他们提绿川了吗？他们应该知道啊。那个时候的绿川跟现在的绿川完全不能比。那个时候的绿川只是一个在拼命挣扎的小公司吧，而且那个时候我那么小，根本不知道爷爷的公司叫什么。Hey, lady. You heard this lady. She has no wish to drink with you. Hey. It's okay. Let's go. Although 我跟高卓在一起的时候，日子过得特别的艰苦，但是我们非常的自由。也非常的快乐。我们为了生存，几乎走遍了这附近的每一座城市。现在回想起来，那段时光，那段回忆，是我活到现在为止人生当中最快乐的时光了。
别让我打到你！只有小家伙还活着，他肯定又饿了。给，我们去找吃的吧。好。原来，卡洛是你们在那会儿救下的。嗯。那后来，高卓是怎么？小的时候，我一直有一个心愿，就是我想出趟海。我也给你个礼物。好呀。哪来这么多钱、啊、这是我半年偷偷攒下来的。你不是想出海吗？对啊，这钱够了，可以出海了。太好了，出海了，出海了，我们永远是好兄弟，永远不分开。我们是好兄弟，永远不分开。我们永远不分开。高卓就是在救我的时候出了意外，等到送他去医院的时候，一切都完了。医生，医生，怎么样 ？We did our best, but we can't help you. Sorry.神秘，你还好吗？后来，我带着高卓的骨灰回到这个地方，把他埋在了这棵树下，因为这里是我们曾经最喜欢的地方，也是带给过我们最多快乐的地方。我把它留在。这个他生前最喜欢的地方。你说他会责怪我吗？不管怎么说，你总算回国了，能跟家人团聚了，不是吗？如果我不提出海，他就不会死。你不能这么想。你不知道，你刚才说起和高卓在一起的回忆，你脸上的笑容是这么久以来我从来没见过的。你也说过，这是你活到现在最快乐的一段时光。光是看你的表情，我就知道你们兄弟感情有多深。他只是想帮他的好朋友完成心愿，想让他出海，他那一刻心里一定很骄傲，很开心，所以他怎么会怪你呢？如果换作是你，你也一定希望他能代替你快乐地活下去，希望他幸福吧。谢谢你。对了，高卓兄，虽然我不认识你，但是真的谢谢你，谢谢你救了沈秘，真心的谢谢你。本以为把甜甜带到这里，就可以对她讲出这十几年来我最难以启齿的秘密，但话到嘴边，却。怎么也说不出口。
木南，你干嘛？我送你回房间。我不回去，回去也是一个人，在这也是一个人，这还能喝酒？你已经喝多了，不要再喝了。你不要管我，要不然你就陪我一起喝。你为什么总是管我？走。干嘛？谢谢。你知道吗？我和沈秘三岁就认识了，就在我们三个人见面的那家小面馆里。从很小的时候起，大人们不管是真的还是假的，是开玩笑还是真的就这么想，他们总说我和沈秘是一对，将来是要结婚的。所有人，每一个人都这么说，直到现在他们还这么说。我承认和沈秘结婚，走进婚姻的殿堂，在所有人的祝福下说是我愿意，这个场景在我脑海中已经出现了无数次。嫁给沈秘是我人生中最重要的事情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好像他回来之后就一切都变了。回来？他去了哪儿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一切都变了？最可悲的是，没有人告诉我为什么。记得我小时候学习的时候，遇到不会做的题，我就会特别特别的烦。知道我是怎么解决的吗？你这样的人，博士哎，还会有不会的题啊？博士，只是一个普通人而已，我只是比一般人更勤奋一点。好，你说。闭上眼睛，相信我，闭上眼睛，右手给我。别挽留，也许只能走到这。你现在开始想你此时此刻最烦恼的事情，越具体越好。我怎么说出口越难过，从今以后现在想象着将这些烦恼用力地握在手里，越紧越好。一定要好，现在就是最关键的一步。陷入无尽的回忆沙漏，无法逃脱，我张开了双手，用力地向天上扔，啊，快！
可以睁开了吗？睁开吧。看到那颗星星了吗？嗯。你此时此刻所有的烦恼都被扔在了那颗星星上，它现在离你有几千万光年的距离，这辈子它都不会再来找你。怎么样，心里有没有舒服一点？今天就允许我幼稚一回。送给你。至少你还记得我，哪怕只是生命。放心，不是戒指。哎，我要饿昏了，人去哪儿了？电话不接，信息不回。卡罗，卡罗，等会儿，等会儿。算了。卡罗，我好饿呀，你也没给我留一点儿啊？抱一下。哎，哎呦，你饿不饿？嗯，我真的太饿。那这俩人去哪儿了？啊？背着我约会也就算了，电话不接，信息也不回，他们想干啥？吃的回来了，吃吃，快来什么？你俩终于回来了，有吃的吗？啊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打电话不接，信息不回，你们两个想干什么？我都要饿死了，现在一点钱都没有了。你吵死了！我吵什么？我饿呀！我一天没吃到过，晚饭也没吃。不会点点啊？我哪有钱啊？挂房账会不会？我信用卡怎么封的？你又不是不知道。怎么这么多人在咱们医院门口？勾结牵涉，勾结什么？贩卖病毒！我打电话问一下。田佩兰，医院那边到底什么情况？医院出事了，快被人拆了！你赶紧回来，赶紧回来！什么？醒来以后和我联系，一起吃早餐。我先回国了。
睡得好吗？还可以。哦，对，我不知道你喜欢吃什么，所以都给你拿了一些。挺好的，谢谢。快吃吧。好看吗？好看。我是这耳环。我也是这耳环。顾博士，昨天谢谢你照顾我。没关系，都是小事情。顾博士，你今天有安排吗？可不可以陪我去一个地方？好啊。咱们这是去哪儿？这件事情呢，你要多上上心。甜蜜的你由特仑苏冠名播出，不是所有牛奶都叫特仑苏。你看，1998到2014，2014，这有什么特别的意义吗？是沈秘回国的日子。这儿的风景真是不错，如果能在这里生活的话就好了。顾博士，看来你挺喜欢这里的，想在这里生活。如果能在这儿生活的话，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顾博士，你能帮我一个忙吗？说吧。今天的事情
我不想任何人知道，尤其沈秘。放心吧。我是乾陵医院的院长，你们有什么事情，直接跟我说。来，您先喝茶，消消气儿，消消气儿。你家的宠物被医院害死了，你是能喝杯茶就消气的吗？没有没有，是这样，因为我刚从外地回来，所以这几天具体发生了什么我完全不清楚。要不您从头到尾详细的跟我说一遍，如果是我们医院的责任，我们绝对不会推卸。就是你们医院那个姓陈的，他害死了我家贝贝。这家叫田林的动物医院极其恶劣，恶医陈一凡私下和犬舍老板勾结，伙同黑心犬舍一起卖给顾客星期狗。我的贝贝连两天都没有撑过去，就死在这些黑心医生和黑心老板的手中。他们是毫无良心底线的奸商。哦，那个菊姐，我想起来了。就放心吧，我的亲姐姐，我们犬舍的小家伙都健康的。哎，再说陈大夫，我哥们儿他都不给贝贝检查过了吗？啊，报告在这儿呢，是不是？放心放心啊。哎呀，贝贝，这您真是登对了，太登对了。上次那个菊姐带了一男的，还有一条狗，那狗的病就是老陈给看的，是吧，老陈？那天你不是说你爸生病，你请假了吗？我确实这么说嘛，然后他后来就好了。你父亲如果真的病得很严重的话，我建议你还是去趟医院吧。我们这儿呢不需要你担心，反正你在这儿也没什么用。嘿，此言差矣，他就是误了个诊，啊？那你那天……哎，不，这现在都这样了，你别管这些了，火烧眉毛，咱们聊点正事啊。你跟说这么倒霉的事儿，怎么让我给碰上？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他就是污蔑我。污蔑我的清白。进来。陈大夫。哟，老费，你怎么来了？好久不见了啊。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这越来越年轻，怎么保养的啊？哎，那什么，我来啊是卖了一只小边牧啊，客户说非要检查没问题再付款。没问题啊，做个体检就行了。对，我叫过来啊。哎，菊姐，来，里边请啊。坐。你好，对，坐。你好，坐。好，介绍一下，陈大夫，这里是菊姐，自媒体人，那公众号写的火了去了。啊，做个体检吧，来。来，哎呦，乖。小可爱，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叫贝贝。贝贝，真乖。行，我们先做个登记啊。主人姓名。赵菊。什么菊？人淡如菊的菊。小可爱叫贝。这个宠物检查呢，就是检查一下它有没有什么传染病，狗瘟啊、细小什么的，再做一个血象常规。没问题，能做的都做。好。那检查的结果呢？那个姓陈的说，检查的结果没有问题啊。这一窝啊，就是贝贝最乖了。他好像跟我是挺有缘的，特别有缘。您优雅，他乖巧，绝配。报告出来了，太好了，犬瘟细小都是阴性，血氧常规也是正常。啊，那就是没问题了。没问题，现在看来是没什么问题。哎，就是没问题，你就放心吧，我的亲姐姐啊。哎，我们犬舍的小家伙，那都是正规繁殖，没有那些乱七八糟的毛病。嗯。哦，对了，刚才我帮你调一狗，特别好看。我都想住了，再看看。哎呀，老陈啊，早就跟你说了，细小是有潜伏期的。哎，你什么意思啊你？
你干嘛？这事儿我会不清楚吗？用得着你来教我呀？不是，我就这么一说，你这么认真，吓我一跳。那你到底怎么跟客户说的呀？我能怎么说啊？我当然实话实说了。那后来怎么着了？后来，后来，贝贝，贝贝，你怎么不吃饭呢？嗯？贝贝，贝贝，你怎么了？啊，你哪不舒服吗？你怎么了？呀，你怎么了？啊，怎么会变血呀？你怎么了？你不要吓妈妈。行了，姐，现在最重要的是让贝贝得到救治。前天你还说他没问题，没有传染病，现在为什么又说有细小了呢？啊？哎，你是不是跟那个宠物店的费老板是一伙的？别乱说啊！我提醒过你，犬瘟和细小是有潜伏期的。我看你根本就有问题，你像个骗子。我告诉你啊，我家贝贝要是有问题，我让你这家宠物医院开不下去，你信吗？你再捣乱，你捣乱就是耽误我救你们家狗。文静，送宠物监护。我给姐给我吧。哎，你要去哪儿啊？啊，没事。哎，我放心，你放心，发生这种事情我们也很担心的，但是医生一定会尽力救治的，你放心，你放心。给我准备房间吧，我要陪护。我卖一只狗才能挣多少钱呢？啊，给狗做全套的治疗，那得花多少？您比我清楚。哎，咱先别说这个，这事我有点小意思，你先笑纳吧。啊，干嘛这是？我是这么想的啊，来我们犬舍呢都是新手，我想赶紧的把那批狗给处理掉，要是再有客户拉着我来做检查，您呢就高抬贵手，跟前两天一样给他糊弄过去。哎，您放心，绝对不会让您白辛苦的啊。狗啊！哎，你俩给气死！让我逮个正着吧！早就说你们俩猫腻吧！哎，不，你还不承认？不，别这么说啊！不是的，
解释一下，不是这回事儿啊。这个陈一凡太过分了，他岂止是过分，他简直是丧心病狂。你在这等我一下，我马上回来。情况就是这样。哎，解决了？解决什么解决？陈一凡，你跟那个犬舍的费老板相互勾结，欺瞒顾客，有没有这回事？我跟老费勾结？怎么可能啊，田院长！我不可能为了这台体检费搭上我们田林的声誉的，田院长。菊姐跟我说，你跟费老板私下串通好，要把他们犬舍所有生病的狗拉到我们医院做检查，然后你再给他开个假单子。人家给你送的礼你都收了，到底有没有这回事？田院长，你信我还是信他？哎，放开我！我今天呼噜睡着，必须跟他说清楚。没必要。你别那么冲动。哎，玩笑都开不起吗？在他面前做个戏。啊？你这个人呢，虽然平时抠了点，爱贪小便宜了点，但是大是大非上我们还是很认你的。毕竟你在田林这么多年。但是为什么菊姐会这么误会你呢？那天晚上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老费为什么大晚上来医院？哎呀，田院长，我把老费请过来就是想把这件事给说清楚的呀。来吧，找我来有事儿。你前几天跟一个狗主带只小边牧来做体检。啊？是有这事儿啊？这边牧出院以后没几天就得了细小，现在能不能救还是个问题。你是不是早就知道这只狗有问题？我那之前呢是有狗小病，哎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其中一只得了细小，可能是给传染了这一波。我告诉你，你明明知道这只狗有可能被传染，你还瞒着往外卖，哦，还带到我这个医院来做体检，现在人家狗有了问题，就赖上我们医院，你知道吗？哎呀，陈大爷啊，不，陈大哥，狗出了狗舍，跟我一毛钱关系都没有。同理啊，你给他做检查，是不是各样指标都正常了？再说了，他出去有没有跟别的弄狗接触？你怎么知道的？是不是？什么对不对？狗有了病就得早点治，你把人狗主人给坑了。陈大哥，我卖一只狗，那才挣多少钱呢？这狗它的病全到我了，你不比我清楚吗？那先别说这，这是我一点小心意啊，你先笑吧。来这干嘛呀？我呢是这么想的啊。来我们犬舍的基本都是新手，我就想赶紧把那批病狗崽子给处理掉。要是再有客户啊，拉我过来做检查，就像前两天一样招待卫生员护过去。哎，你放心，绝对不会来辛苦的啊。啊，哎，你少来这套啊！我告诉你，有什么话你自己跟狗主人说去。你们都有谁弄我？好啊！哎，怎么样？给不要停下，让我逮个正着吧！不，还不承认啊？你还有什么可说的？别这么说啊！不是的，他解释一下，不是这回事儿啊。那不对呀、啊，这件事儿你跟菊姐的描述完全不一样。那肯定是其中有一人撒谎了呗。谁撒谎了、啊？我又没说你。哎，我刚才说的只要有半句假话，我就离开田林，这辈子不踏进宠物界半步。我如果说的有假。我陈一凡这辈子娶不上媳妇儿，不至于啊，不至于。那个我证明啊，就那天菊姐带着贝贝来的时候，那陈一凡是跟他说了，就是细小啊、犬瘟啊，那就是有一个潜伏期的。啊，这些传染病啊是有潜伏期的，短的呢3到7天，长的呢20多天。那就有人撒谎了呗？他肯定撒谎，他就是诬陷，他想讹钱。可以了，大家都冷静冷静吧。我们现在呢，不是纠结谁对谁错的时候，而是我们要一起想想办法，怎么样把这个事情的伤害降到最低，明白吗？你快放手，菊姐，你不能把卡洛带走。我说过了，只要你们给我道歉，我就把它还给你们。不要太过分了，这不是你家。谁过分呢？马上松开！你给我松开！你赶紧放开我的狗！有什么事情好好商量不行吗？我跟你说，那
让你们公开跟我道歉，我就会把它还给你们。这是我的狗，你凭什么带它走啊？你这什么意思啊？你不光诬陷我，还要抢我们家狗，是不是？严雨泉，关门。你们都是一伙的，当初我带我的贝贝来做鉴定，不是你说没问题的吗？啊！然后他生病了，我也带他来到这儿治的，你把他给治死了，我不找你找谁？我跟你说过的，这是有潜伏期的啊！不是你太过分了，你的狗死了，你为什么不找卖狗的？我已经说了，你们明明就是一伙的。好啊，关门，想干什么？想打人吗？将我一人装下，我千百次被你融化，却不知如何表达。我只能抱紧你啊，如今你还在我身旁，一同穿梭时间熙攘。有一天，我要被整个世界彻底融化。